自从第一次。掌声有请这一对，有请。男嘉宾贺先生，26岁，来自四川电销；女嘉宾彭女士，22岁，来自广东电话员。来，有请两位，有请。欢迎两位哈。今儿谁要来的呀？是我要来的。来干嘛呀？主要是呢，也是跟他在一起差不多2年多时间了嘛。哦，我感觉他当我是一个备胎的一样的感觉。今天你要跟他把话说清楚，是这意思吧？对2年多了是吧？对。两位是怎么认识的呀？就是当时嘛，我在那公司里面工作，他也进公司那边一个同事聚会嘛，那时候就认识了。同事聚会感觉还聊得还不错，2个人就然后加个微信就聊在一起了。一间公司的。对。公司在哪儿呢？在深圳。是这么认识的。对。 2年多了，为什么觉得自己是个备胎呢？怎么说呢？因为我跟他在一起2年多了，最基本的就是说父母这些都没有见过，就是说我跟他俩在一起呢，他老是这个约那个约朋友，反正这里约我都不知道的。不，随时都是骗着我的。咱们慢慢说好不好？你想过要见他父母是吗？想过呀。你家是哪儿的呢，姑娘？广东的。离深圳有多远啊？400公里左右。400那不远啊，对不对？抬腿不就去了吗？是啊，看过吗？去了呀。有一次他说他想他父母了，他回老家然后我就要求我跟他一起去嘛。我去了，然后我住宾馆了。住宾馆，然后我说你去当然应该住宾馆啊。我知道，我觉得没关系啊，住宾馆。但是我说见一下他父母嘛，他死活就不同意。为什么呢，姑娘？那还不是因为你不够努力吗？我一直都有叫他去创业，然后他一直不肯去创业嘛。不是，这创不创业跟见你爸妈有什么关系吗？因为我就想他稳定下来，咱们再见父母嘛。那你父母他也没见过了？没有啊。你家是四川？对，太远，倒可以理解。我也要求过他见我父母，但是他不肯啊。他说远没关系啊，我把我父母接出来呀。你把你父母从四川接到深圳了？对呀。见了吗？没有啊，我接出来他不愿意啊。那这是为什么呢？因为我有说过要见他父母，但是过年我也要回老家，没有说不见他父母呀。等于过年他把他父母从四川接到了深圳，你自己回家过年去了。他的意思就是见一面，然后就走了。那有没有考虑过我父母的感受呢？见了吗？没有啊，他就死活不同意见他的意思是不见。对。这个好像也不能构成你说你就是个备胎呀。这不算什么嘛，因为他所有的朋友压根都不知道我们谈恋爱，他父母也不知道。你知道为什么他父母我不知道吗？2年了，我一直以为都知道然后就那一次去他老家的时候，我3番几次要求说见一下他父母，他不愿意嘛。后来他实在说的没办法，他直接跟我说他父母压根都不知道我们2个在一起了。那还不是因为你一直都不够努力吗？如果你能在深圳安个家的话，那我早就带你去见父母了呀。不是，你指的安家是指什么，姑娘？你能描述清楚给我们吗？因为的话，我跟他在一起2年多他一直都是在深圳打个工嘛，1万多，就感觉这个工资肯定在深圳买不了房，对吧？那就不买房嘛，租房嘛。租房，但是的话，你想象一下，他四川老家这么远，万一过几天他的工作不顺利，他跑回四川怎么办呢？要是结了婚了，我要跟他跑那么远干嘛呢？你是这么想的哈？因为我爸妈也不想我嫁外地。好，我爸妈就我一个女儿。那你希望他刚才说让他创业，他没创业，对不对？对呀，就像上一次我朋友他说要开个中餐厅嘛，同学嘛。很好的同学，然后让我男朋友投资个30万，他就不肯，他就直接拒绝我。感觉他这个人就不求上进。那朋友的饭店投资30万，让他做股东。没有，就投资20-30万左右嘛，他就不肯。20-30万。对。他问题得有那个钱吧？对啊，我也想说不是说钱不钱的问题，关键是你有没有那个钱先说。没有。他可以去贷款去的呀，但是他一直都没有想过去创业啊。他没钱吗？你让他创业干什么呢？但是他1个月拿那么1万多的工资，根本就安不了家呀。这姑娘倒也直接，就说你这经济条件不够，是吧？我觉得我也跟他说过呀，不可能。他说创业，我也有想过，他一直说我没有想过，我也有想过呀。但是说不能说你想到什么事就马上做什么事吧。他同学说的那个事，我也考虑过，我也看了一下。因为怎么说呢？做餐饮这一方面的，我自己一点都没了解过，我朋友啊、同学啊、同事啊都没有做过，我也一点都不了解。更何况呢，我自己也没有那个钱，20-30万我哪里拿得出来？对，我拿不出来。他说我去贷款，关键是贷完款我这个工作也丢了，我现在我到时候亏了我还要去还贷款，那我就想问他有没有想过我们将来呢？所以现在进入到一个很怪的怪圈里了。
女生说你得创业，我们才有未来。男生说我现在还不具备创业的条件，你让我怎么创业？是这样吧？对啊，那感情上稳定吗？感情上呢，怎么说呢？他每次就是说，经常骗我这样之类的呀。他骗你什么呢？就比如说有一次我下班，我8点钟下班回来，他也是差不多8点钟那个样子下班回来。我下班回来我忘带钥匙回家了，他叫我等一下，我等一下，结果我等了3个小时。他说他跟他同事他们聚会，他们同事我基本上来说我也了解，他们聚会是1个星期聚一次。他昨天刚聚会，今天又聚会，结果呢，后来我才知道他跟一个男性的朋友2个出去吃宵夜去了，把自己的男朋友扔到家里面楼下来等他，他也骗着我说跟同事出去吃宵夜去了。吃宵夜倒也无所谓，那回来了之后他提了点水果回来，刚好在楼下遇到一个他同事，在一个公司身体不舒服，他说去买药，1、2分钟就可以了，叫我等一下。结果呢，1、2分钟，我又等了1、2个小时，他把我给忘了。心太大了吧？大活人也能忘啊？没有啊，但是他也挺笨的，他也不知道我问我拿钥匙，直接上楼去啊，就在楼下干等呀。那你不可能说11、2点呢，我把你扔到那里，我发脾气说把钥匙给我，我先上去，你自己去买吧。那我不可能这么说吧？你说？跟异性朋友吃饭去了？也没什么呀，就是跟我那些同事吃饭去而已啊。是同事还是一个朋友啊？就是同事呀。那同事不应该骗我吧？我觉得正大光明跟我说，我觉得没什么呀，这还不算什么。哦，还有什么？过生日都不跟我说的，过生日都是跟朋友出去。他连我生日他都不知道，你知道吗？还要我跟他说的。那我们俩第1年在一起的时候，你觉得过生日我知道吗？哎，你告诉我，这个男朋友在你心目当中的地位有多重啊？如果不怎么重要，我怎么可能在一起2年多，对吧？哦，还是挺重的。对啊。你想想看，基本过生日他不让我知道。那天下午他跟我说，他说你下班先回去，我晚上有事。我问他什么事，他又不跟我说什么事。那时候你们俩已经交往了？对，肯定交往了嘛。我就问他什么事，他不跟我说。然后下了班之后，我实在问了他没办法，他说他过生日跟朋友在外面吃饭。我一听他过生日，我马上买个蛋糕，8点多钟，我叫他回来，我们俩过生日嘛。然后他也不回来。那这是为什么呢，姑娘？我有说叫他一起过来，他一直不肯过来而已啊。有叫12点钟了，你们吃完了，唱歌唱完了，过生日过完了，你叫我过去干嘛呢？第2年生日你们一起过的吗？第2年是一起过的。哦，行吧。他就老是说以前的事情，你知道吧？就特别小气。哦，小气。对，而且的话，我跟他在一起2年多，都是他在花我的钱，你知道吗？我1个月8、9千工资都在跟他一起花的，他没有给过我钱。我怎么没有给过呀？什么意思？我没懂。就是说我跟他在一起这么多年，他什么都没有给我买过，知道吧？哦。就生日买了个蛋糕，平时我1个月8、9千工资都是跟他在一起花的。他的钱呢？他的钱他自己攒的呀。那我还是想，那我要是把钱给你了，你全部花完了，他大手大脚的。那你就花人家的钱啊？我也没有花他多少钱啊，我就是偶尔可能2个人吃饭，基本上是他在买单。那为什么不是你买呢？我买单的话，天天叫我去。那你们这也算得太精了，这叫谈恋爱吗？他不是说算得太精了。我们出去旅游都是我在花钱的，你知道吗？去哪里旅游都是我在花钱的。这是为什么呢？他的工资比我还要高，2万多一个月。我根本就不想去啊。那你不是也去了吗？我不去他就生气啊，做什么他就生气啊。所以说就他花钱是吧？啊，你们俩算得可够清楚的了。是他要跟我算这么清楚啊，又不是我说要算得清楚。对呀，花的都是人家的钱呀。差点给你带进去了。那我刚认识他的时候，我也一直都是我在花钱呢。但是我了解他性格人之后，我就觉得该省的时候该省嘛。毕竟来说，我也是想。你这么跟我说，你是不是在心里还给他留了一手？没有啊。那你觉得你们俩现在的问题在哪儿呢？我感觉他就是最主要的就是经常骗我这个问题，因为我觉得在一起2年时间了，毕竟来说大家彼此有个了解嘛，不应该骗我嘛，互相坦白一下嘛。老是骗我说跟这个闺蜜出去吃饭，那个闺蜜出去吃饭，结果呢跟别的男性朋友吃到电影院里去了。还有这事儿啊？这也没什么呀，我觉得就是异性朋友，又不是干嘛，对吧？那没什么，你可以告诉他，你说我跟谁谁谁看个电影去，你说没说呀？他说了，他又该吵架呀。他说为什么要跟别人去吃饭呀？他这个人就是喜欢装牛角尖的呀。不是，那你告诉他为什么你跟别人吃饭呢？就是你有男朋友，为什么还老跟别的男人去吃饭？你给他解释一下。我都是一些异性朋友，很多人在一起的呀。我就说你跟我说清楚，我觉得没什么呀。每个人都有个异性朋友啊。那你像我呀，我在公司里面上班，我也有异性朋友，但是我从来不跟他们做过太多的一个接触。好，接下来从来不单独出去。
未来有什么打算吗，姑娘？你们俩之间，你对未来有什么打算？我觉得吧，就是说，我也希望他在深圳能安个家嘛，因为到时候的话，不希望结了婚跟他试床，然后我爸妈来回跑来看望我这么艰苦嘛。但是我就感觉到他一直都是不够努力，一直是原地踏步的啊。然后每次出去都是花我的钱，我就感觉到这个男人很不负责任，你知道吗？啊，其实，在你的心里已经把他剔除了，是吧？其实他就除了这些，我们关系相处还是挺好的。就是其他方面他可能。但我就感觉是挺好的，挺好的。那你为什么一直这样啊？那我就想不明白了。虽然说我没有为他发过钱，但是我的钱攒了多少，他知不知道？我有没有说要在深圳这边定居？有没有说要在这边陪他？不是，有没有说要在深圳定居啊？我有说过呀。那你说说你的打算给他听啊。我打算就是过2年之后慢慢接触一点人脉嘛。那你要我等了2年了，我还要等你多少年呀？你等我吗？你确定你在等我吗？你整天约这个约那个的，如果说遇到一个好的，你是不是马上把我甩了？哎呀，那你今天来干嘛？我今天来就是想弄明白他为什么要这样对我。我也想跟他2个好好过，我觉得他人确实是不错呀，但是我就接受不了。按你的说法，他人可不怎么好啊。这一方面不好，但是他其他方面对我确实是挺好的。平时呢，比如说因为我是四川那边，我吃辣的嘛，他那边是广东那边，他们那边从不沾辣，但是他也是为了我经常做饭呢，他都是做比较符合我胃口的嘛。啊，行吧。所以你要弄清楚他干嘛？那问问呗，你到底把他当什么呀？我就把他当个男朋友呀。啊，我就想弄清楚他有没有想过跟我结婚。但是他一直不愿意去改变呀。他要就这么不改了，你还跟他交往吗？但是他有说过，他说再叫我等2年，我不知道这2年他还是不是继续都是原地踏步不肯去付出呀？我的天哪！我们听听老师怎么说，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。姑娘，口口声声的说2年的青春啊，我怎么会呢？我是喜欢你的呀，你是我男朋友啊。他不是你想要的那个人。创业你知道是什么吗？创业有风险，贷款很有可能就赔掉了。因为我就想他在深圳安个家，因为他现在他在深圳安个家，他刚才说了1个月1-2万的工资，现在才20多岁。我觉得是不错的收入水平，但是你还是看不上他。刚刚你就想说，我就想知道为什么他会这样，对吗？我告诉你，因为他瞧不上你，不带你去见家长，家长是他最重要的人。生日的时候不通知你，生日是他最重要的日子。他所有最重要的一切，他其实都没有打算让你参与。或者说最开始起码是不打算让你参与的。当然了，你心里藏着那点小心思，钱嘛花他的，我的我得攒着，我得在深圳安家呀。2个人交往，当然谁经济能力强，谁付出的多一点很正常，不分男女。但明显你挣的比他多啊，你都攒着。我也没有说没有给他，我都有给他。最近这半年时间，我都有把工资给他呀。到底给没给你？他给啊，就是给个几千块。但是的话，他前段时间他要在市区里面租个大一点房子，又想从我这边拿钱走。这不是给的少，他花的多。对。就是啊，所以我说嘛，他挣的少，但他花的多，所以他不平衡啊。大家一起奋斗攒钱是应该的，但是消费也应该是公平的，起码。所以你们两个根本就不在一条线上。给你们的建议就是，是你的抢也抢不走，不是你的留也留不下，就这么的。女生在经济上看不上男生，男生在品行上看不上女生。没有爱情保卫什么呢？把你们今天所有的话录下来，你们俩再回头去看一看，你们俩保卫的是什么？从头到尾没有听到一点感情的事情。我相信肯定是有的，没说。最初两人刚认识，在公司的时候共同去完成相同的工作任务的时候，应该是有两情相悦，对不对？但是在这段情感当中，功利的成分远大过于爱情的成分。你说你跟那些所谓的异性在一块儿有劲吗？
其实你也是一傻姑娘。其实在金钱上你并没有心眼儿，你的心眼儿全写在了脸上，大家都看得到，你就想找个条件好的，你就直白的说出来。但问题是在于，你真的找一个条件好的，不爱你的又有什么意义呢？而至于男生，你每天过着什么样的日子你很清楚，你们两人在一起相处近在咫尺，却猜不透对方心里在想什么，或者知道对方心里在想什么，但想的肯定不是我，那又有什么意思呢？如果说你找一个同样在深圳不是当地人跟你一样奋斗的女生，你们会多么的感同身受。我知道他心里面在想什么，我也一直在努力。难道不，他想的不是你啊？他跟别的异性在一起，你知道吗？他存了多少钱，你知道吗？那不就是了吗？你两个人都不掏心窝子，你说你们有什么意思呢？如果没有那么纯粹，就不要想着往下一起走。但我告诉女生，不要跟异性走得过近，不要胡乱的一天到晚就把一点钱全花在 KTV 呀，出去吃喝玩乐，那点钱挣的也不容易。你勤奋努力是应该的，但是你挣的所有的钱是为了将来的幸福。对于自己心爱的女人，不能藏着掖着，否则的话你也不会得到幸福。就这样。听明白没？听明白。其实我觉得生活道理特别简单，你想要什么样的，你就按那个方式去找。如果他不是，你为什么非要强求去改造他呢？比如这个女生，我现在听到的是说有套房子，能稳定的生活。那我觉得你的标准已经很清晰了，你非要找一个说没有房子的，说你去变一个房子，因为我就喜欢你。男生也是一样的，说我需要有3、5年甚至更长的时间来奋斗，那你要找一个可以理解你奋斗的女人，而不是跟你说我还有几个2年啊，然后两个人就隔着心互相猜忌，这个多累啊，这好像不叫恋爱吧，对不对？咱们实话实说，你心里头想嫁给这个男人吗？有想过。现在还想不？现在我感觉我是不是应该去相信他？但是他平时对我确实也挺不错的。从有想过到已经犹豫了，可是有多少人有了房子之后的婚姻并不幸福呢？还有很多人租在房子里过着幸福的日子呢。自己去想。男生想娶她吗？想啊。现在也想吗？我一直都有想过呀，我就希望他能改一改，但是他从来改不了。我们在生活里面老是心存幻想啊，哎呀，我跟这人在一起，这个人如果是这样就好了，怎么可能？不要带有这种奢望。所以两位心平静气，坦诚地面对自己内心最真实的感受才是对的。一起进入真情60秒。我其实觉得我会改变的，不说工资这些我以后都会给你，但是我也希望你能改一改，以后不要欺骗我。其实我真的很想跟你在一起，知道吗？其实你说的都过去了，这半年以来我一直都在跟你在你身边，每天除了上班就是下班，难道你没看到我改变吗？我觉得没有改变太多，你知道吗？不然我也不会来了。无论昨天、今天和以后，一直到没话了吗？请亮灯吧。两位总共说了不到30秒。2年多的感情会情归何处呢？谢谢两位，请回。来，请关门，请开门。呵，就在一起，谁让我们相遇？以后的日子，我们一起相依。我会宠着你。怎么了？那房子不要啦？要他说他努力就行了呀。哦，他说他努力就行了啊！行，只要你们幸福就好，好吗？来，有请我们的小话筒，有请。
谢谢。希望你们得到自己想要的真爱，谢谢你们，来，请回。